怕台湾歌，上怕台湾歌，直接。耶，来1、2、3，主持人好，各位记者好，还有华视长官好哦。很谢谢这一次这个华西在支持咱这上下台湾的天空。我是阿 Ken 张秀清，上趴台湾歌2.0即将要播出哦，希望大家会当继续跟支持祝因呢这个收视长虹，然后观众满天下，恭喜恭喜！这边甲黄山亮哥做伙合作，感觉足趣味。较早拢是大家拢大意大唱歌好耍，以后呢，希望会当两个阿伯好好做一寡趣味的台湾歌，互大家听。这边甲子宏老师伫咱这个上趴台湾歌吼，算头一遍的合作。虽然讲过去伫节目定定拄着吼，但是即届吼，算讲阮组一个新的团体，嘛借着这个节目吼，带着阮的一寡学生吼来节目中甲大家这个斗闹的咱的吼，非常的有感觉哦，因为甲老师最近嘛有做一个团叫做洪亮兄弟，请大家观众朋友甲阮多多支持。我是江惠仪，今仔日爱甲我的师傅亮哥合作，希望我会当表现到足好的，互伊感觉足骄傲的。嘛，希望大家会当准时收看《上拍台湾歌》。大家好，我是方佑欣，上拍台湾歌要甲大家见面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爱准时收看哦。伫遮刘兄弟要祝福咱的节目收视长虹，愈来愈好听，勇夺冠军第1名。大家好，我是谢明佑，这个节目是上拍的台湾歌，伫这个节目演出的就是上拍的台湾音乐，这个节目永远拢是台湾上拍的，就要开播哦，欢迎收看。